吃饭呢，又到饭点了。今天是蒜苗炒鸡蛋，然后干豆卷葱。这个葱啊，不是这葱啊，这干豆呀，老好了，搁这儿没地方搁，看看。先来这个。味儿挺正啊，有点要噎着了，来个小奶奶吧。哎呀，口咽，哎呀，拔凉啊。这干豆没买好，感觉没有金菇囊呢。你们知道啥叫金菇囊吗？还没有金菇囊呢。哎呀，这好像不是纯东北人听不懂啊，啥叫金菇囊啊？味儿挺好，这干豆啊，就是摸着感觉挺掏那种感觉是。10分满分，这个拿我们锦州干豆或者义县干豆来说，这个打分也就4分。这干豆啊，你别管你味儿咋样，是不是？你起码你得有金菇囊，你得能站住墙，这就不行。你看，不行，这干豆啊，这超市里买的，我媳妇儿不好。你看都带裂纹，这干豆，你看这轻人一碰它就碎，而且摸着特别丝，特别湿啊，就是一点没有干上那个劲儿，就好像是啥感觉呢？你冻完之后又化了，那也不是，也好干豆冻完化也那样，这就是水大。不干事，这干豆。
这都人娘俩吃完了啊，我端上来的拍着段子，都他娘俩先吃。用户哪对啊？这里啊，过来。